每日习惯养乐多，本节目由养乐多独家冠名播出。今天养乐多了没？点击追剧，正片花絮一网打尽，精彩不遗漏。收看由哔哩哔哩和湖北卫视联手打造的《非正式会谈》第6.5季，下饭要看《非正式》，饭后别忘养乐多。本节目由健康习惯养出来的养乐多独家冠名播出。今天养乐多了没？必须了，上座了，来干杯！怕涂层容易脱落，用康巴赫蜂窝锅。本节目由高端厨具品牌康巴赫赞助播出。我给你们煎牛排。各位好，我是每一期都坚持灵魂拷问，辣到你心里的会长大佐。大家好。哇，大家好，我是不怕辣，辣不怕，顿顿无辣不欢，还那么帅的副会长杨迪嘞。真的好帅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最近天天苦练吃辣，实力还是不太行，但是上了高速，上四维高速的时候，保你辣不怕的秘书长陈明。陈明，大家好，我是不怕辣，但是怕长痘，但是不管长不长痘，也是不愿意辜负美食的书记官陈超。差点说成秘书长是吧？最后一期了啊，干什么？内心想要变化一下。只要聚在一起都可以。对，来总比不来的那些强嘛。你说谁呢？日常同事。好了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非正式会谈的6.5版本，非正式会谈第6.5季第0010次会议正式开始。这期当中呢，我们有一个很特别的设置，就是我们 Next Woman 的一个设置，我们希望能够倾听到更多来自于女性视角的声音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最后一期请到的这位呢，是来自于我非常熟悉的泰国的朋友。大家好，我叫张烨，来自泰国，我是一名博士毕业生，然后现在在泰国驻华大使馆农业处工作。哇哇，好好好好。会长，你刚模仿他的口音有点过重了，好像你完全没有那种以为的泰式的一些发音。没有没有，我不知道你想不想回国，我是蛮想念你的国家的。你们让我觉得我好像跟泰国同事在一起。泰国同事。
还是有很多那样说话。我以为我回国了。你为什么没有口音呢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就是因为听到同事那样说话。小时候练习汉语的时候还是有的，但不知道为什么越来越没有。有看过我们节目吗？有看过，然后有看过。天乐。天乐。那你对天乐的评价是什么？好可爱。大家好，今天不能叫我天乐，天乐是谁我不知道。你是谁？今天就叫我 Mr. Thailand。 好可爱。他能就一个点然后讲那么多，然后让我笑得很开心，很典型的泰国人。对，我们其实都挺想他的，但也希望今天你来到我们这个节目当中，也给我们带来一点东南亚风情，然后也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可能泰国。我东南亚味不够重吗？女性视角，风情跟东南亚风骚是两回事。风骚呀。那接下来呢，要请到的是我们本季的最后一位飞行嘉宾了。我相信其实很多人应该都看过他的视频，我也特别喜欢看他的视频。他是放假会做贼有意思的视频，但是跟陈明老师一样。一样，啥意思呢？姑姑。哦，就是经常不准时更新视频的一位朋友，是这意思吗？经常给大家惊喜。外号，何仙姑。仙姑为敬。欢迎到的是何同学，有请。我们先请何同学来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刚刚毕业已经没有假期的 B 站 UP 主何同学。何同学都要毕业了。是，要毕业了。对，你学的是专业是电信工程及管理。所以其实跟你的视频是很多息息相关的。是的是的，就是有很多通信技术呀，还有编程技术呀，都是从我们这个专业里面学到的。做一个视频真的花好长时间，花好多心血在里面。确实，我估计新的这期视频得花差不多3个月的时间。太狠了。就是因为需要做很多各种各样的，就是以前没有的道具，我得自己把它做出来，然后应用到视频里面，才能保证它的产出。网友评论他有句话，真笑死我了。网友说：“哎呦，不小心发现何同学的视频又更新了，才反应过来自己一不小心又虚度了几个月的光阴。”我觉得他很多视频除了传达知识之外，还有特别有意思的，我印象特别深，就是他和600万粉丝的那个大合影，觉得特别有意思。那个应该是名列第二弹幕量的一个视频。是这样啊，这个很荣幸啊，去年就是 B 站的最佳作品颁给了这个视频，对，真的非常的荣幸，非常感谢。我要拍一张很重要的照片。拍一张自己和全体粉丝的合影，并且让每一个人都能在合影中找到自己。我觉得今天何同学来应该也是代表了年轻一辈的很多观点，因为他是我们在座的人当中应该是最小的，他是99年的。哦，对，是最小的。儿子。真的可以喊叔叔啊。可以喊叔叔啊，他比你大15岁。哦，叔叔好。我走了。想不想念竹内亮这个时候？所有的炮火都在你身上。干嘛不喜欢别人叫你 uncle 吗？啊，可以了，无所谓了。好，我们要再次欢迎我们今天的两位嘉宾，欢迎你们。各位，接下来时间呢就要进入到今天的全球文化相对论了啊。因为今天我们要的话题其实是各国家的外国友人们来到中国的话，我相信大家应该有一点感受还是不错的，就是咱们中国的美食。但其实我相信你们最早来的时候应该觉得中国人吃的东西都差不多，后来你们就发现中国真的很大，每个地方人吃的口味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比如说坐在我身边的杨迪，中国哪个省的东西最好吃啊？四川。真的吗？是为了讨好我而说，没有，是不是？听到没？我不觉得，我是觉得是安徽，你应该觉得湖北吧？湖北或者长沙，湖北我也觉得好吃，或者四川吧，有。我来
好吃好吃。川菜在你们心中的前五能排上，绝对第一梯队，那绝对好。各位朋友，接下来呢，今天全球化相对论呢，我们就要聊点刺激的。我们要谈的话题就是关于你们国家吃辣的那些事儿。聊美食嘛，自然要从英国开始先聊起了。哦，真的，英国有吃的吗？你们会用辣椒吗？我都怀疑。我相信大家人以为英国人不太吃辣，但是我在上一期里面已经说过，其实印度菜非常的普遍。对，这个是印度菜，不是英国菜。我觉得对英国人来说，其实能够吃辣是一种骄傲，因为能吃辣的英国人是少数。然后，其实今天我们带来了一些。就是一些印度的一些酱料，我看一下，对，辣椒酱。但是这些其实 ，Rogan Josh， 印度的一些酱料。还好我们没有印度代表，因为我可能会被骂了。我不知道这些是不是正宗，不知道正不正宗哈。哇，好香哎！你来一勺啊！哦，你肠胃，肠胃炎刚好。哦哦，可以吧？我当然可以，可是我尝试你的东西，你要尝试我的东西。可以。我尝一下你的东西。好吃，但不辣吧？不辣，一点点都不辣，甜，它甜的。来，是跟辣有关系吗？太松松了，是辣吗？是甜酱，对不对？这是辣椒酱吗？对啊，这是甜酱。唐僧，如果我感冒生病，肠道有炎症，我会吃一点这样的清淡东西，给我调理一下。这个我必须说，这个是中辣。我觉得这个辣度应该是哪里辣？真的，在印度餐厅里面能点到的那种辣，真的可以到很辣。我去过，对，你去过印度是吧？不辣，不会也就是不辣。我最后一个要分享的故事是。其实你们可能不知道，世界上最辣的辣椒是一个英国的科学家培育出来的，这个叫龙之息，2017年的时候培养出来的，辣度峰值在248，然后之前有一个印度最辣的辣椒叫鬼椒，它的辣度峰值才110，翻倍了。这个如果你光舔它一口，你有可能会晕倒。中了，那他做出来发明是来干嘛的呢？人吃铁人家昏倒，让人晕倒，来杀人的，是为了杀人。原来这个科学家他是想要发明一个新的一种麻醉药，然后这个辣椒它榨出来的一个精油可以用在那个，比方说那个整形外科的麻醉药里面。哦，整形外科，他到底整没整？弄一下嘴都肿了，直接。是的，不用打分针针。是的，反正不建议吃，它这简直是。云南那边有一种辣椒类似这，但是可能应该没这个辣椒涮涮辣，它也不会放到那个蘸酱里面，但是你把它摘下来涮两下，弄开那个水就开始非常汤就开始辣了，他就管那个叫涮涮辣，我当时还不信呢，就我说没事，多涮两下。那真的是辣椒吗？就是辣椒，但是就把它切开一点，里面的一个汁什么的，应该是很猛的那种。这个英国刚刚谈到辣椒，其实拉丁美洲的辣椒应该也是挺出名的啊。其实阿根廷不吃辣，但是这个辣椒的原产地就是拉丁美洲。对，然后西班牙人发现新大陆之后，把这个辣椒带到全世界了。最有名的就是在墨西哥阿兹特克人，他们烧这个辣椒来惩罚这些比较调皮的小孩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惩罚？就是把这个辣椒烧了，然后让他们去吸。哦，真的。然后呛他们，对，呛他们的。然后比如说，他们有一个辣椒的女神，辣椒女神，对。然后他们也用辣椒做武器，阿兹特克人，他们跟西班牙人发生战斗，他们用的是辣椒，像那个现在的催泪弹。所以那个时候西班牙人真的懵了，这个到底是什么？因为对他们就是会把他们呛那个鼻子什么的，然后麻也会特别难受，他们会觉得这是什么巫术吧？是的，也是有可能。然后我今天给你们带来的是墨西哥的辣椒，我是特别喜欢这种墨西哥辣椒啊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哇，这个是 chipotle。天哪！对，
墨西哥的每一个城市都有辣椒，然后他们就是离不开辣椒的。你去吃任何一个东西都有辣椒，比如说你吃芒果，他们放辣椒粉，对，然后泰国也是啊，辣椒米。还有辣椒的巧克力，嗯，反正各种各样的东西都放辣椒，我觉得特别好吃。所以你们看看，谁想试一下？这怎么试啊？这里面是什么样的形状的？是一个辣椒酱，辣椒酱啊，这个土耳其有。我看他们，哇，好香，真的是。其实不仅是辣椒酱，也有这个辣椒，像郫县豆瓣那种，它里面就有一大块一大块辣椒的。这个是洋葱。很香，这个辣椒粉，哇，好吃，辣吗？是不是有点辣？可以，我觉得你可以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很好吃。能接受哈，我能接受。这个其实不算辣，在墨西哥，但是它非常香，所以我就非常下饭。这个倒是非常下饭。我现在一直在流口水，对，就是口水在分泌出来。对，再来看一下顾斯达。我们挪威那边，我们不怎么吃辣，就是我们会用辣椒做饭，但是我们那个辣椒啊，以中国这边的那个标准来判断的话，最多只有味辣，一定要不辣。所以我就是我高中的时候我就已经开始用辣椒做饭，觉得辣椒很好吃，然后就进口店去买辣椒，才能买到那种比较辣的那种辣椒。去亚洲之后呢，回来挪威的时候，我感觉就是吃辣的时候，我感觉可能就是有点吃上瘾了，就是吃那种不辣的东西的时候会有点吃得不过瘾，就是没被满足。对，所以我会买这种辣椒酱啊，然后放在我们传统菜上面。然后我来中国这边之后呢，我曾经有一个阿姨，她给我介绍了自己的这种辣椒产品，就是辣椒酱。然后她说法有点搞笑，就是她说这个辣椒是那种辣嘴不辣屁股。对，所以就说是第一次听，对，吃了不会让你不舒服。其实这种我非常需要。那倒是个好辣椒，是吧？第一天辣，第二天不辣。哈利刚刚也提到了，就是你们英国那边有那种世界上最辣的一个辣椒，对吧？是刚发明出来的，是吧？对。我觉得我吃这个辣椒被发明出来之前，我已经吃过最就是那个时候最辣的辣椒，对，叫 Ghost Pepper 好像。就是我们高中的时候就会用那种用游戏嘛，然后树的人就得吃这个辣椒，然后我朋友他们都会就是吃之后就会拉吐了，我完全没事，我觉得一点不怕，对，一点也不辣。其实我觉得我是这里全场最会吃辣的一个人。哇 ，OK， 哦，因为他之前跟我们导演组讲过这个故事，所以今天我们特意给他准备了这种辣椒。要验证一下吗？有广告吗？当然是假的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什么辣椒？魔鬼椒。你觉得中国哪个菜是最辣的？都不辣吧。就那种四川火锅就比较辣。哎呦，四川火锅挺辣。大家都感觉这么能吃辣，小强，这种时候你应该不会认输吧？肯定。我看了古斯达不行，我真的是觉得有点想笑。我觉得我在现场这些老外里面是肯定是吃辣冠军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上次跟一起去新疆餐厅的时候，我看莎莎也不能吃辣，我完全不能吃辣。我考虑了阿磊、爱宝贝就不能吃辣嘛，主要是我心疼他嘛。OK OK。然后我说，就我点的时候就先点了微辣，那个羊肉串一来，他连微辣都吃不了。不是，然后我是这样的，我刚才跟他说你要点微辣，然后他点了重辣，然后这个没有，我点的是微辣，全是辣椒粉，看不到羊肉串，全部都是很重辣。然后我吃了一口，我就不吃，他呼吸不了，他直接吃不了。可是他好了好了，吃的就没问题。对，你也没照顾人家磊啊，辣的全部给他吃，然后辣的都是自己吃掉。你是一直能这么吃辣吗？你以前在土耳其也这么能吃辣吗？对，因为我们土耳其真的很能吃辣，特别是东南地区是非常会吃辣。而且那个我上次工作也去过那个嘎江铁一个城市，那边有一个特色的菜叫那个生肉椒丸子，生的肉丸子，生的肉丸子，什么肉啊？是牛肉，牛。但是呢，这个怎么做？我跟你们讲，土耳其有一种红米是 bulgur， 就是用那个 wheat 做的，就很细，然后这个是非常健康的一种米，然后就这个米，然后就放进去，然后
放各种香料、洋葱，然后呢放各种辣椒，然后放进去，然后开始这种就是搓，估计十个小时左右。对，然后搓的时候不停地加辣椒，不停地加辣椒粉，那它吃起来特别特别辣，但是挺好吃的。但是有一个重点，大家都觉得哎，听了那个生肉，对啊，是很怕。但是这个肉，这个生肉，你三个小时、四个小时用手，还有用那么多辣椒一直在搓，它会变成熟了。不会呀、啊，就是腌制了，就是腌肉了。对，那就差不多就腌肉，对不对？就是辣椒腌了。而且这个肉里面一点点筋都没有，而且呢，这个是很特别的一种菜。比如说很重要的人来了。然后就大家一起吃喝玩快乐的时候，一边搓这个四个小时，就不停的就换人。天哪，都是手哈，然后四个小时大家又聊天又说，哎不对，一边聊天一边唱一边搓，真的是这样，真的是这样。然后我今天特意阿雷吃录节目之前开始搓，哇那个盘子也对。而且这个营养特别高，因为里面有核桃、榛果、什么那个红米、什么辣椒都有。哎，真的是你自己做的？对啊，你别胡说啊！为什么我为什么胡说啊？是他自己做的，那怎么能吃啊？没有，这个还行。而且说实话，这会儿录影离我们刚才录影中间也没有四个小时，你是什么时候搓出来的？这个而且呢，这个配芝麻菜，你还有生菜、柠檬，然后我们放一个这种的音乐，还要放音乐。你把我的汗那个一下。其实小江开过餐厅的，对，他开过餐厅，对哦，对。所以其实他做饭做得好吃哦。还有一个重点呢，我告诉你们，这个怎么知道这个做得好还是不好？怎么做尊重不尊重？我给你们看。哦，倒杯不洒。对，嗯。现在的状态是已经可以吃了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我现在弄一下。这可以吃吗？状有点。见过的长得最像那个的，像什么？陈老师，我保证。谢谢谢谢，我已经给你报了那个保险。心领了，跟你讲一个，陈老师跟杨老师看了半天已经回来。我们其实有的时候吃一些食物不应该看它的制作过程，我们不需要了解那么多。小强，我回来了。这个酱饭还要加一点柠檬，能喂我吗？应该好吃，好像看着还对我喜欢吃，应该好吃。有肉吗？小强，你帮我再包一个。有肉，小强，再帮杨迪包一个。中国人杨迪包一个，因为这个应该吃不到。土耳其餐厅有吗？这个菜没有，对吧？因为要做四个小时。OK 吗？当然 OK。真的吗？真的好吃。有肉，还有肉味吗？还是辣的居多？不是辣，是那个香料，稍微微香辣的辣。我怕很辣的话，就这里的老外代表吃不惯。四川人来了，我自己来，自己来。哇哇，杨迪受不了。我刚刚说这是我见过，你这也没捏成丸状呀，都条状，能不能捏成肉丸状啊？这颜色已经让我已经……你让我想起了小区草坪上的广告。如果你养狗，是不是想起遛狗的时候带的？别说了，别说了。如果养狗，我要用餐了，谢谢谢谢。我刚才近距离看，我觉得太像了，他太像了，我没见过。啊哦，OK 吗？是比较相信他的食物什么的。我怎么觉得你的表情像吃到了真的草坪？好干，干的呀，这种柴的。头一天那个，陈明老师，陈明老师太干了。谢谢谢谢，这边。真的假的？我看一眼，我看一眼。陈老师，不要看。你别闻了，越闻越像。他这怎么做到神神兼备的？就是色香味，真的可以。老师吃一半，你的那个比我好看一点。吃完了，你叫坑我。吃完了要吹个口哨是吗？这老师还是蛮好奇，真的能吃哈。你
大哥，好酸。没有，真的是这样，酸酸的，有麻，因为它加了柠檬，里面那种小小的固体颗粒物是什么？那个是核桃，核桃、啊、有很多，对，有很多那种核桃和榛果，小那种就柴柴的那种。朋友们，这是每个地方不同的美食。当你在不同的每个地方不同的食物，有些会觉得是不太适应的时候，不管是什么味道，我相信一瓶合适你的养乐多都可以挽救你的味觉。养乐多是天使，反正我喝了，天使，真的天使。有蜂蜜、嗯，你要吃一个吗？好的，谢谢小强。小强，小强，收起你的神通吧。小强的右手，我们有啊。不是像这样的吧？你是啊，太捏了。好了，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阿雷。其实小强刚才说的对，说我们意大利人其实不太能吃辣，大部分人是不怎么吃辣，尤其是我们北方人。但是意大利有一个大区叫做卡拉布里亚大区，他们是意大利最能吃辣的一个大区。就比如说他们的小朋友从6岁就会开始吃辣，他们的家人给他们吃一种辣的鱼酱，然后就是让他们慢慢适应这个味道。然后他们做一道菜叫做恩杜亚，是长这个样子。啊，这个样子，但是一种萨拉米，但是这个萨拉米是非常软的，它可以吐馍，是猪肉做的。其实我自己都没吃过这个东西，那你吃一下，来吃一下吧。这个地方其实因为阿雷刚刚说，我很讨厌这个节目的美食环节，因为他们带来的东西我都不想吃，包括我自己带来的我也不想吃。这是什么？是我不知道，能有一个别的颜色的食物吗？你们家刚刚弹脚下的那个是草原上面的吗？不是，这个是动物园里面出来的。河马是一种，因为辣椒腌制过度的颜色，但是应该是这样子。哎，那都免这个真的太，应该是这样子。应该是这样子。你先吃，阿雷，你吃。你看阿雷都不想吃，好不好吃？好委屈的样子，好辣！你帮我切，我切一块。很难吃吗？我还没吃这些形状。啊，我觉得好吃的，是吗？好吃的。你们这些人类，比较相信杨迪的神，还可以。一个意大利没法吃东西，在这方面还其实有点像，有点像我们有种腌制的豆腐乳。其实有点，而且这个哪儿在辣呢？阿雷，不辣吗？我觉得我特别辣嗓子。它里面有一种那种，就是草的那种口感。对对对，这真的是牛的那种干草，像是牛肚子里面那个消化到一半的。反正味道蛮好。味道吗？还不错，有一点像在吃草的感觉。好，再来看一下，哦哦，缅甸人应该很能吃辣呀。对啊，缅甸人不能不吃辣，对，就是跟泰国差不多一样，我们就喜欢很辣很辣，然后那种就是头一吃进去，头皮流汗，然后就发麻，然后痒的那种辣。我的妈呀，爽！到底是什么样的辣？化学剂量的东西。可是我跟你们讲啊，今天就是因为缅甸的食物食材都是从云南进过来的嘛，然后那边好像是疫情的原因还是什么？哦，对，就是进不来，所以今天只能给你们看照片。没关系，来，不要太伤心，杨迪，我知道你很期待。天天能来的都是唐小强的那些。所以你看，缅甸人的辣椒，这个女的不是那个谁吗？就是她的名字叫泰泰莫乌，她是我小时候的，就是影那种缅甸的影后。然后这个辣椒粉就是他们哪里都放，就是一般缅甸人喜欢跟白米饭，然后放臭鱼酱，这个辣椒粉，然后一点点酱油，然后就拌着吃，就这样，很简单。臭鱼酱，臭鱼酱，就那个真的很臭很臭的。是不是巴拉？哎耶，知道。就是泰国有很多腌制的鱼。腌制的鱼，然后你今天只准备了米饭，对吗？你知道节目组跟我说什么吗？你去跟别人要一点辣椒吧，然后你要哪一个辣椒？算了，不要了，就这样，我过了，我让了。哎，所以你们经常就吃的就是那种辣椒拌饭，对，辣椒拌饭，也不吃别的了就可以了，就很简单，就是那个臭鱼酱里面就有一点鱼跟虾肉，对，就有那种臭臭的味道，辣辣的味道，对，臭臭辣辣。
刚刚你自己是不能吃辣，俄罗斯能吃辣吗？我个人完全不能吃辣，俄罗斯人更不能吃辣。我算俄罗斯人里面能吃辣的。对，我最起码，我最起码在中国吃辣，在俄罗斯就是完全，我们放胡椒粉，就已经很辣了，对对对对，就是加辣就放胡椒粉，所以在俄罗斯就是真的很不辣。你记不记得？几季之前我给你带过这个东西啊，非常记得，我往嘴里一放，我说哇，番茄味儿。在俄罗斯这个已经算变态辣了，都已经对，因为这里你看写着 Asterosna， 这个代表是危险。哇，危险，吓唬人，真会营销。反正你们是吃不了，我给朋友。危险，你会被骗哦。这个是薯片，顾斯达，相信我们，你都可以吃的那种。顾斯达，他肠胃炎都可以吃的那种。番茄味儿还行，谢谢您，何同学，你吃完了之后，就像你视频里讲的那三个字一样，上当了。确实上当了，感觉没有什么特别特殊的。不辣吧？五味杂陈，还是有点辣，但是好吃的，就是好吃。朋友们，有一说一，这个是好吃的，可以的。对，如果没有试过的人，可以买个试试看。张悦。我们的美食饮食文化里面其实都是辣的，我们的食物大部分都是有辣的味道，像你们比较熟悉的就是冬阴功汤啊，还有各种咖喱，还有什么青木瓜沙拉啊，好吃。然后像今天我就带来了冬阴功汤哦，冬阴功冬阴功阿里干了吧，这个你喝没喝过冬阴功汤？我好像喝过，在上海一家。好像，好像一家喝过。你喝一下，想我觉得还好。那还好，就可以喝。我怎么不知道哎？这么说人，我毫不防备。快喝下这碗皇上赐的凤凰汤。行，臣妾遵命。你喝了，先不要说。哦哦，我没喝过。真没喝过，第一次见啊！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没有那么辣，嗯，有椰奶的，好好吃哦，好喜欢。辣吗？不辣，啊、哦、不辣，不辣，真不辣。哇，这个可以的，好，可以的吧？谢谢你，很开心，哇，不错。那个冬阴功拉面我都爱吃。除了冬阴功以外，我们还有吃辣椒酱的习惯，就是泰国人吧，不能少辣椒酱在饮食方面。如果没有辣椒酱的话，我们会觉得那个饭不好吃了，不香了。对，不香，怎么吃都不好吃。然后今天就带了一个，它如果做了以后就会变成泰国的辣椒酱啊。但是、哦、这个是辣椒粉，对，但这个是可以吃的。其实现在是辣椒粉，但如果加水拌了以后，就会变成辣椒酱。我们弄一点点，所以这个必须、哦、你们必须尝，看看辣不辣，应该是特香的那种。尝一下，来，尝一下。这个跟米饭吃一样，会很好吃。其实那么少没意思。这个算多吧？这个还行。啊，你去试试。哇、哦，还可以，我觉得不是特别辣。再辣我会忍住，作为四川人。辣不辣？还没来，有一种在安徽的感觉。来喽，先生要不要雪碧？服务员来是养乐多。我觉得你应该喜欢。哦，这个是辣的，辣的是真的有辣味上来，辣的，还有后劲儿。我会长脸已经红了。这个地方有一点。对的，一定要拌饭。但是可能马上。哦，有刚才的薯片辣吗？薯片回去吧。哎，我就手夹了一个，是辣椒干儿，好吃。米饭汁超好吃，米饭汁真的很好吃。壮，它那个，哇，这么多那个糖，好吃好吃。你不是说我们这里最能吃的吧？剩下的一口吧。你
哎，口闷，小强这么一点儿。小强，唐大哥拿出你的范儿来。唐大哥，整盘倒到嘴里，整盘倒到嘴里。来一个，来一个。太多了吧？整上，整上。别害他。来了，厉害了，耶、yeah ！全部，耶、yeah ！量力而行啊，量力而行啊。全部，量力而行、啊。好吃是吧？香哦，小强。这个酸酸辣辣的，酸有点酸。OK 吗？这个还好。待会儿观察他。来中国之后比较喜欢那种麻辣的那种感觉。哦，麻辣。那是四川了。小强哭了，小强哭了，小强哭了。没有哭啊。那个没有哭，没有哭，眼睛在流汗。对，一个脸，一个脸红了，红了，两眼红了。小强辣不辣？实话实说，他的这个辣，他的这个辣和面来的，就是刚吃的时候没有，和面就开始过来。现在还好吗？现在有一点，还 OK 吗？呼吸无力。小强需要什么？我们怎么帮助一下你？连养乐多都打不开了。这个辣椒怎么回事？这个吃的时候没有感觉，他在连，他在连人。懂了，吃的时候一，舌头、舌尖干嘛让我吃一勺，知道吗？一勺吃下来真的是没上到就。活了五分钟感觉才来，这个很奇怪。这个就是给你一点震撼教育，告诉你什么叫做舌尖上的泰国。泰国真的真的，这是真的辣是吧？泰国人也是很吃。这辣其实是一个适应的过程啊，而且我们如果看过那个各种美食的纪录片，你就觉得辣其实它是一种很奇妙的感受。辣是一种痛觉，对，辣并不是味觉，皮肤可以感觉到，都不是味觉，辣是痛觉，对，痛觉。会让人产生迷恋，是因为当痛发生的时候，大脑会分泌一种缓解疼痛的阿片类的物质，它会极其具有幸福感，所以这应该算是一种良性自虐，我觉得，就是它可控的疼痛，怪不得，然后所激发大脑的那种阿片类所带来的那种享受和爽感，是很迷人的，而且是某种意义上是有一点点精神成瘾性的。对，所以喜欢吃辣的人是无辣不欢，一定要来点辣。对，中国自古有花椒，没有辣椒，辣椒，所以中国吃麻为主。四川其实很早，蜀中地区就有花椒，但是辣椒确实，刚才洋洋有讲到，是西班牙人从拉美然后带到全世界，进入中国是明代，最早有记录是1591年，中国正式有了辣椒。像云贵川地区吃辣吃的多，是因为排汗祛湿。最初并不是如此，最初的原因是因为带盐，盐在中国古时候很贵，因为它是中央政府直属，犯私盐是很大的罪，私盐是重罪，所以盐在古时候一直都很贵。辣椒最初进入中国，从明代是从江浙入海入的中国，从浙江登陆，但是浙江的盐商是很多，怪不得它那边没普及，但是传到了湖南。湖南地处内陆，比较贫穷，盐不太买得起，但辣椒方便种植，而且那个辣有了之后就没那么需要咸了，所以看到云贵川辣吃的比较多，也是因为在中国古时候相对贫寒一点，但是人们慢慢发现吃了它开始出汗，然后同时又能起到祛湿的效果，就慢慢流行起来，成为了区域文化，很有趣。所以其实我们有时候看一些电视剧的时候都觉得莫名其妙，就是怎么可能那个年代会有这些吃的东西啊，就是真的很厉害，真的有点细说。而且你想一下，除了这种比如说各种各样的蔬菜啊，各种各样的物种啊，你还要想到一样东西，调料是肯定很多是没有的。对，还有一样很可怕的东西，你有没有想过制作的方法啊？可能很多年前根本都没有铁锅这个东西。对对对对对，就炊具甚至都是没有的。对，对吧？所以你以为那个年代是有康巴赫可以随便能炒出来好的菜吗？也是不可以的。所以我跟大家讲啊，其实真正的当我们去研究历史的时候，发现每一段历史背后包括食物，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研究的一个方向。所以包括辣椒传入到我们中国之后呢，其实被中国的美食家发扬光大了之后，我们真的能够感受到哇，各种独具中国特色的一些辣的一个美食，也给我们带来了不同的震撼。也希望各位哈多走一走看一看，体会一下中国不同城市的不同省份的辣和辣的方法到底是怎么样的。
以及制作出来的一些特殊的食材。那么各位，接下来的时间呢，我们来一起来做一个互动小游戏啊。非常好，来做饭的时候呢，肯定要用手来做，但是如果你的手不灵活的话，你该怎么样来应对一些特别的情况呢？我们要进入到的是我们的僵尸手臂游戏，来，请就位。接下来呢，要玩的游戏呢，就是我们的僵尸手臂的一个游戏。我们会把所有的人呢分成两队哈，每一队所有人呢都要戴上我们的僵尸手臂，五个人依次完成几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是撕便利贴，第二个动作是戴帽子，第三个动作是穿上衣，再穿裤子，再背包的一个动作。用时最短的一组就可以吃到由杨迪带来的四川辣味大礼包。天哪，比地铁感诱人多了，四川辣味绝了。五四三二一，开始。叫我听不下。可以了，下一位，可以了。有点东西。有这么简单吗？穿裤子应该根本不是事儿。来，穿裤子这么简单吗？来，腿上是不是应该关上？厉害！哇！来，大山，腿在你这儿了。后面都尴尬了，三分三十三秒，多少？三三三。好了，来，不行，大三，耶，三三三，不。五秒，人家刚刚第一个人撕用了一秒，第二个人戴帽子用了三秒，知道吗？他很厉害，但是你看我，五四三二一，计时开始。阿乐，你超厉害！对，
我觉得完了，这组还不一定呢，只能靠后面追上。手短，好吧，你哥来。我跟你讲，真的不是手短的问题，是柔韧性的。我跟你们讲，对，那就是我柔韧性。所以你看，你看，你看他。哦。那我不会，我不会。这个比不了。这太厉害了。我也就到这儿。第二组的真完成时间是1分56秒。接下来就是杨迪带来的四川辣味大礼包。四川辣味大礼包，来来来，来一个一个来吧。先来看一下 Harry 要揭晓的第一道菜，辣椒青椒，这是啥呀？青椒，这也叫辣子鸡？太不正宗了，我想一盘倒出去。哦，辣炒鸡肉吧，你觉得辣炒鸡肉？这是你从四川？不能乱说，凭什么我要说？他们外面点的川就辣的一道菜，好像是湖南菜，辣椒炒鸡，上海当地某家餐厅原创的一道菜，跟四川菜没关系。我回头给你们送啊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你尝尝吧。这跟川菜简直没关系，这道菜。第二道菜，请看。不是真的，你不会以为口水鸡有口水吧？有筷子吗？这好吃，凉拌鸡翅。有筷子吗？第三道菜，请看。麻婆豆腐，然后第一没葱花，第二胡椒在哪儿我都不知道。这家餐厅呢，我现在就举报他们。有啦。第四道菜，请看。麻辣兔头，吃兔头第一件事要把它这样掰开。脸现在看不出来，吃它整个腮这儿的肉。阿雷，你尝尝。哇，能看到那个兔子的牙齿。啊。你看，牙齿在这里。啊，这个辣。我觉得这一盘可以分享给队友。不用了，欧，你也要试一下啊。No。欧来。这个我要分享给对面。不用不用。要不就来，杨迪，欧阳森说，我曾经吃过了，来，这个是舌头，舌头好吃的，而且我告诉你哦，吃什么补什么，吃舌头我们更会吵架。我们吃你缅甸虫的时候，对啊，这是我们四川一个特色小吃。哎呀，吃的话代表对我们文化的尊重。你尝尝嘛，好吃的。你尝尝，尝尝。盖上了。第五个，这个毛血旺。毛血旺。不好吃啊？为什么？
其实我说实话，我觉得这里面的很多东西，很多外国人来之前是没有办法接受的。来到中国之后，感受其实也是慢慢尝试的一个过程了。也希望你们入乡随俗，然后热爱中国美食。谢谢大家。